一个人喜欢你，就会来找你；若你喜欢他，你也要去找他。爱情面前，没有勇气可不行。幸福，不是长生不老，不是大鱼大肉，不是权倾朝野。幸福，是每一个微小的生活愿望达成。当你想吃的时候有的吃，想被爱的时候有人来爱你。安全感是我工作再忙，加班应酬到很晚，只要想起来我有家，家里有人在等我，我就很安心，我就想回家。你有没有试着回看过跟某人聊天记录，从一开始到现在，看着看着就笑了，笑着笑着就哭了，希望那个陪你彻夜聊天的人依旧在你身边。遇见你之后，我的世界变得简单无比。缘分两类，是你和不是你；时间分两类，你在的时候和你不在的时候。爱情易得，白头难得；爱人易得，包容难得。和一个愿意忍耐你的人牵手，远比那些只会给你风花雪月的人来得更长久。我就是想踏踏实实找一个人一起生活，我喜欢他，他喜欢我，没有秘密，没有不开心，性格不合适可以磨合，习惯不一样可以适应，只要都想一起走下去的决心就好。若从此不会再结，愿我洒脱，愿你快乐；若未来有缘再结，愿我从容，愿你坦然。地球上有77亿人，204个国家，809个党员，两个人遇见的概率是2920万分之一。幸运如我，在最美好的时光，刚好遇见了你。两个人在一起多久才算是真爱呢？两性心理学认为，恋人之间的迷恋期最低存在时间为4个月，一旦超过这个期限，双方激情褪去，还能相看两不厌的，那就是真爱了。陪在身边才是拥有，爱到习惯才会长久。幸福大概就是你喜欢黏着的人永远都不嫌你烦。有了很爱很爱的人，就该安分守己，别再渴望遇见更好的人。我希望你喜欢我是来自心脏而不是口腔。人年轻的时候啊，都以为人生很长，其实人生很短。最棒的是不后悔，最难的是不遗憾。幸福是一间房子，两个人三盏灯，四分浪漫，五分期待，六分关心，七分宽容，八分呵护，九分理解，以及十分的爱。我愿意给你闭上眼睛捂起耳朵的信任，就算全世界都说你有错，只要你否认我就相信。我愿意给你洗尽铅华手做羹汤的陪伴，就算全世界都说我傻气，只要你珍惜我就无怨。选男人还是选个疼你的好。爱原本就是个挺胸的词儿，它不只是简单的形而上，更是实实在在的呵护。爱一个人得给对方一些看得见摸得着的在乎，1万句柔情蜜意不如一句放着我来。